咋这么欠儿呢？达达，你心目当中的超级英雄是谁？机器猫。这你为什么喜欢他呢？我觉得你不像机器猫，你像里边的小胖虎。是吗？啊。一般我们喜欢这个超级英雄都是有他的特异功能，你喜欢他哪一点？我喜欢他能帮我做作业，小时候。这点出息呀、啊！哎，你喜欢机器猫？我跟你说，机器猫他们跟超人的蝙蝠侠相比，他技能太一般了。我跟你说，机器猫，他站在我面前，我嘎嘎，我一招制敌，你信不信？不信，我觉得真不信。哎，我天哪！你等会儿啊，机器猫给我上！啊？什么玩意儿啊？机器猫？这机器猫还是个女的？一招制敌，对吧？今天我就给你们演示一下什么叫一招制敌。一招制敌，一招制敌。输没输？哎呦我！哈达，我用小朋友的石头剪子布一招就能把他给制服了。这机器猫打一成语，伸手不见五指。我是海洋，从小就崇拜超级英雄，时刻准备着惩恶除奸，直到这一天，机会来了。放开那个女孩！你说什么 ？Ready go！ 虽然我只剩下最后一滴血，但我绝不向恶势力低头。我决定使出绝招，看招 ！KO！ 啊！你还有什么想说的吗？韩哥，我能讲脏话吗？不能。那我就不想说什么了。海洋，你干嘛呀？这是我老公，留着结婚用的。